大家好啊，今天还准备说一个青岛的疫情的问题，然后联系到最近整个全球的这个第二次爆发啊。大家也都知道啊，10月1号以后呢，中国的疫情确实出现了反复，好像又有在青岛发生了新的本土案例。今天的新闻呢是青岛公布了13例确诊病例，危重1例啊。整个青岛呢现在是有今天报道的是13例，然后重症的有3例，普通型的有7例，然后轻型的有2例。然后今天一共做了多少个核酸检测呢？不是今天啊，青岛一共采样了994万份，尚未发现新增的就是后面就是还没有已经出结果的是764万份，然后还有大概100来万份还在检测之中嘛，可能结果会陆续出来。这些很多国外的这些自媒体又开始兴奋了，这个说中国隐瞒疫情啊，然后又开始大爆发啊，这个人数肯定不止啊，然后说什么武汉的啊，还有哪里的那个甘肃的，好像说甘肃的那个卫生队伍驰援青岛，然后说造谣说那个钟南山又现身在青岛了。这个问题呢，刚才我在别的节目里面说过了，早就其实第二天其实昨天晚上我就看到有新闻就开始辟谣了，说钟南山根本就没有出现在青岛。那么这些自媒体为什么这么热衷于说钟南山出现在青岛呢？就显然是为了想夸大嘛，想夸大整个青岛的疫情。青岛有多少人呢？我看了一下啊，青岛2014年的这个人口普查的是904万人口。那如果说他目前确诊的是有3万多例，那其实占的人口比例是很少的。那你非要在这里吹毛求疵的话，说中国这个疫情大爆发又开始爆发的很厉害，那我觉得你真的是鸡蛋里面找骨头吧。别的我不说，这共产党干别的事儿我都不是特别满意，其实没有特别满意的事情。然后，但对于这个疫情来说呢，我觉得这个确实没问题啊。这一次真的是看出来，这个我不能为他唱赞歌，但是确实是干得不错。那你要看看这个今天实际的这个新增病例啊，全世界的新增病例，美国是59693例，然后印度是63509例。如果就按这个比例来说，那你说是中国的控制的好呢，还是美国的控制好呢？美国累计确诊的是有815万例，然后死亡的是22万例。我就不跟，因为中文自媒体总喜欢夸张嘛，你非得要说中国死人多，然后中国这个报的数据全是假的，那你要说多少是满意的？然后它确实它这个数据呢，我觉得以前就跟新冠疫情这个整个事件来说，初期的责任绝对是在中国，它的责任在哪里呢？在瞒报，然后把这些病例全部放出去了，放到全世界各地去了，而且它可能也在世卫里面可能有一些动作吧，他可能有各种各样的考量啊，他想着可能是想象在那个春节之前让大家先过一个春节吧，然后再控制，他觉得他能控制，他实际上他做不到，然后最后把全世界都感染了，这个确实是他的责任啊，我绝对不否认。但是那你说美国的责任也是他的吗？这美国的责任有10%，我觉得肯定是他的。但是呢，感染成现在这个样子，传染成现在这个样子，也是中国的责任吗？这我觉得就有失偏颇了。那是谁的责任呢？那习近平说了，他这个抗疫工作是他亲自领导、亲自指挥的。那川普是不是也应该说，这个美国的抗疫是他亲自指挥、亲自领导的呢？那中文自媒体呢，总是在找辙啊，说疫情最严重的就是那什么加州啊，是那个纽约州啊，这个民主党国家控制的啊，这民主党这些
民主党控制下的一些那个州，这个就不是川普的责任，是吗？是这样的吗？你是一个国家最高领导人哎，你是总统哎，不是美国的这些民主党是总统哎，你总要有个人负责吧？然后你现在把这个责任推得1干6.25，然后全给民主党了，那谁是总统啊？是拜登吗？是奥巴马吗？是希拉里吗？你也不能做人太无耻了吧？我觉得你该担的责任当然得你担了，你是总统啊，你不担谁担啊？然后这些双标呢，确实是让我很难受的一个事情啊。川普得新冠肺炎，然后大家各种这是一个老人啊，你们中国人真是没有同情心啊，真是中国人真是无耻，然后还庆祝川普夺冠啊，类似于这样的话。那习近平今天又看到很多新闻说习近平捕风捉影的，说在那个什么深圳的开会里面，然后在咳嗽咳嗽很厉害。有很多人说肯定是得了新冠肺炎了，庆祝他得新冠肺炎，或者庆祝他得了什么什么肺炎。那他不是一个老人吗？他也是一个长者。他除了他是一个中共的领导人以外，他也是个长者，他是个老人，他跟川普年纪差不多大。那你攻击这么一个老人，那你觉得你合适吗？我不知道有些人是出于什么目的，你恨共产党也好，但是我觉得在病毒面前每个人都是平等的，难道不是吗？你觉得哪个人是应该得病毒死的吗？我没有这样觉得。而且他作为一个老人的话，我觉得最基本的这个同情心是应该有的吧。对川普一样，对川普，我是基督徒啊，我对川普他们全家当时得了新冠肺炎的时候，我们也是在祈祷的。那么对习近平来说呢，我们也希望神能够宽恕他的罪恶，然后无论是他是否得病或者怎么样，都希望他能够平安吧。对于一个人来说，我是这样认为的。好吧，先说到这里。欢迎大家关注、点赞、订阅，拜拜。